30年以前的家用电表，我就拆一个给大家看一下。拆下来啊，先把盖子拆开啊，松掉。这个火线简单了，我们胶布包一下。啊，火线已包好，其他的没电了，不怕了。把这几条线全部拆下来，拔起来。这块电表的话已经拿下来了，这是一个1991年出厂的机械式电斗表，广州仪表厂生产的。看一下它的接线方法，有4个接线单子，对应的有4个孔。看一下这个接线图啊，1、3进，2、4出。5号线是内部接线，它是一个电压线圈啊，走到这边的零线，然后这边的话，电压线圈和这个电流线圈就是1号线火线并联在一起的。这个5号线的话是一个登了这个接线单子的话，如果松掉了，这个电表的话它就不会转了，就不转了啊，就是1、3进，1、3进，2、4出，1进火线，2出火线，3进零线，4出零线，和这里的话一一对应就 OK 了。这是它的一个接线方法。来了解一下它的工作原理啊，这是一个电压线圈，这个零线的话始终是通的，火线的话始终也是通的，电压线圈的话始终是通电的，不管你负载单有没有用电啊，这个电压线圈的话是通电的。电流线圈的话就不一样了，电流线圈的话，这个1号线火线的话始终是通的，2号线的话，如果你有电流的话，它就有电流的话从这里流过来啊，就有电流从这里流过来。在这个时候的话，电压线圈的话有工作，电流线圈有工作，这2个线圈同时有工作，就会带动这个电表的表盘的话转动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表盘啊，我们打开电表表盖，打开表盖以后呢，这是电表的一个表盘。表盘的话，我们拿下来分2部分，这一部分的话就是刻度盘啊，后面的话有数字。表盘的话转动，带动的齿轮的话，这个数字的话就会转动啊。这个齿轮的话就是这个齿轮啊，表盘转动的时候呢，这个轴是跟着一起转的。这个表盘转动的时候啊，轴就会转，轴的话就带动的话这个刻度盘转动，从而的话是这个数字变化啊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内部结构电压线圈但是接着零线的啊，就是这里这个零线的话2条是接在一起的零线的啊，这一条线的话引线是蓝色的，另外一条蓝色的就是这个5号线，5号线的话和这个火线的话并联的啊。当我们在使用电的时候呢，这个火线的话它有电流流动啊，火线有电流流动，就通过的话这个电流线圈，通过这个电流线圈啊流动产生磁场，就会带动这个表盘转动，从而的话使这个刻度盘转动，是数字变化啊。所以说这个数字变化呢，就是我们用电的一个用电量。那么有的老铁讲了，老式机械表的话是转的比较慢，为什么新式的电子表的话转的那么快，是怎么回事？其实的话，我告诉你，它这种的话，就说微微的很小的几瓦的电流啊，它是带不起这个表盘转动的，所以说的话它就不转啊，不灵敏就带不动不转。但是你现在的新式电子表的话就不行，稍微有一点点电流，它全部都会计数，读数读出来，给你计量出来。所以说你就感觉到新的电子表的话转得快，这种机械表的话转得慢啊。那么今天的话我们讲到这里啊，老铁们喜欢的话关注加点赞，评论区留言讨论，谢谢。